Hello，大家好，这里是魔玩小周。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测评内容呢，是来自于 Marvel Legends Maximum 这个极限系列的一个绿巨人。然后上次我记得这个是这个系列的第二款人我第一款是上次测评的麦克法兰蜘蛛侠。OK， 还是废话不多说，我们从合会开始看起吧。OK， 那么首先我们来看到正面，然后这个开窗里面的内容物也看的是比较清楚了。然后可以看到这盒子的设计语言呢，还是沿用了上一款蜘蛛侠出货时候的一个盒子的设计形式。这边是一些漫画的一个绘制，然后这边是 Maximum 的一个大的标志同样的孩之宝的标志也换成了和人物这个色系统一的一个情况。我们来看到侧面，然后值得一提的是，这个盒子的所有喷印也如同上个一样，全部都用的是玩具本体的一个图片来进行表达并没有像其他的 Marvel Legends 会用一些漫画来代替一些概念图。同样的看到背后是非常大的一个 Maximum 的标志，以及这个玩具本体的一个动作的一个形式吧。然后就和其他的盒子不一样，不会有一些角色介绍。看到这边，同样的这边是个非常好看的一个玩具本体的一个图片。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玩具本体的表现吧。OK， 那么大家现在所看到的呢，就是我将主体以及所有配件拿出来的这样一个基本情况。那么可以看到这次的配件量对于浩克来说还是比较多的像之前的浩克几乎是没有什么太多的配件我之前虽然只买过战尊浩克，但对其他浩克也有一些了解这个配件量还是对于浩克来说或者对于大块头来说还是前所未有的。那我们还是从配件开始说起吧，来看一下手型吧。那除了身上这一对并不对称的微张手型之外，还给到了2对替换手型一对是这样的一个拍掌手型为了和这个拍掌手型相配合的一些配件有着3个，然后它的组装方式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反调应该是这个手这样放上去，这样放上去，是这样一个拍掌手型，这样一个拍掌的特效键也是组装在上面。那同时这个被大家戏称为浩克 Tingle， 也就是模仿蜘蛛感应的那个特效键，其实是这样一个拍掌手型中间的一个特效键。那么这些特效键放一起，我只能说稍微有些牵强毕竟这个的组装方式我个人并不是特别喜欢，是用2只手的夹的力量将它给夹在2只手中间。对于大部分玩家来说，需要摆这样一个造型还是比较困难的甚至很多玩家就直接把它放在头后面当一个浩克Tingle，对吧？所以这个特效键我感觉还是换一种方式会更好，比如说大扣搭在这个手上会更好更加方便去把玩。OK， 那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这对握拳手。那握拳手也不进行多的一个细数了，大家看一下上面的细节，也就了解了美系玩具的一个很大的痛点瑕疵是真的会比较多甚至于上面的核膜线还是非常的明显以及这些塑料的一些这个凸起。OK， 那讲另一个配件，这个配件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第一次给这种细节的配件。那我细节在哪里呢？就是把它拆开之后，它会有一些外露的一些电线的一些形式，然后配合它手上的这些抓握手型，你可以把2个火箭拆成2半放在2个手上来演示一下浩克把这个火箭拆开的一个画面。OK， 那么也讲到大家会比较关心的一些东西了，也就是它的3颗头雕。那么本体放在上面呢，其实是我手上这颗头雕，但我个人并不是非常喜欢这只邪恶头雕吧，我只能这么说。这个头发我也不是很喜欢，中分像汉奸一样的头雕，我个人并不是特别喜欢。而另外2只我个人就比较喜欢了一个是战斗时的怒吼头。那么这个怒吼头的同时，它的发型有了改变，给人一种他正在往前冲，风把他头发吹得很乱的一个细节。那同时看到他脸上的褶皱以及眼睛的喷印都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状态包括值得一提，他嘴里的这个剑其实是一个分剑，所以嘴里的这个细节是还是比较不错的包括这个牙齿的印刷我个人也能接受，甚至还有点牙龈的塑造。那对于 Marvel Legends 来说，它的头雕基本上我已经非常满意了这样一个情况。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本体吧。那么我们还是老样子，从头雕开始看起。那么给的这个鹿齿的造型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包括这个发型是非常经典的浩克的一个发型
我觉得我个人非常喜欢。平时战时我还是比较喜欢拿这个战士，因为这个真的是非常经典的一个发型，非常经典的一个造型。那它和其他的英雄组一些场景会更加的有张力一些。这是我应该在把玩的时候应该也会将它换上。OK， 那接下来看一下这个玩具的最大的卖点，也就是它的软胶的胸部。那么在没拿到手上之前，其实我也玩过其他软胶的一些软胶胸部的一些6寸柔比如是Storm Toy 的刃牙以及范马勇次郎，他们都运用的是这个技术。但是我摸了一下，感觉浩克的这个胸部会比他们的更加的软，没有我想象中的硬背部是有些硬的，估计里面的塑料舰载支撑，而胸口基本上就是空空的，非常的软跟我想象中的孩之宝所选用的塑胶不一样。那么这个软的问题就在于它的保存是否能保存特别长的时间，比如说有些人的柜子是没有玻璃门的，空气是经常流通的，那这样的氧化会不会特别厉害包括有些人将手这样举起来，然后这样夹一下，那么橡胶会变形。如果长时间摆这些动作，橡胶是否能坚持住，这是一个比较值得探讨的一个问题当然我的话，对战士来说，我就不去折腾这个橡胶胸了，我就还是老老实实让它站着平常稍微把玩的时候玩一下就可以。那放长了它到底行不行，那还要看之后的一个情况吧。OK， 那我们还要再继续看下去。那我们也拿出我唯一买的一个战尊浩克来跟它对比一下。那其实可以看出它上面的肌肉线条什么的几乎都没有怎么变都是一个旧的模型的一个用包括这边的一个腿部的细节，给大家看一下同样的有孔关节，那还是都已经是 maximum 了，还是不舍得用无孔关节嘛别看它这只有一个孔，其实还有个孔被它这个衣服遮住了在下面，其实腿部是有孔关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其他的一些可以看出它在其他的配件上还是基本上都是一致的，除了脚部配件有一个折叠的情况存在其他配件基本上都是沿用了之前浩克的一个配件唯一稍微新点的东西也就是手型配件以及这样的一个胸部配件和头雕了。那么对于 Maximum 来讲，我觉得稍显诚意不足，那待会儿也会给大家说到。OK， 那么它本体上的一些细节以及一些东西基本上就说完了那么接下来就给大家来进行一个可动测试。OK， 那我们接下来开始可动测试。那首先是抬头还是比较不错的，然后侧仰是这样一个状态，它竟然没有双转关节，都运用了这个橡胶的塑体了。它如果头部用一个双转关节，它的脖子会更加的灵敏一些。然后来看到手臂的侧平举，差不多到这儿，当然你反关节转也是完全可以，没有问题的。然后这些橡胶其实你在我把玩的时候，它经常会夹到这些关节里面，大家玩的时候稍微注意，有时候会变形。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一个胸部的前压。这个橡胶胸其实并没有给予它太多的可动，我拿它和前作相比一下吧。前作甚至于可能会比它更加的往下一些，那往后呢是这样的状态。那我也不说了，大家自己看就能看出这两只的一个区别，并没有太大的区别。它的胸部前压的可动还是差不多。那围绕它这个橡胶胸的升级，我只能说它在手臂的前摇上面可能会有一些增强那么对于它往后拉，给大家看一下以前的浩克往后拉是可以到这个幅度。那么这个情况已经非常明显了，这只的浩克的可动橡胶胸其实只给它带来了一项升级，也就是两只手往前这样挤压的一个升级，就是比较想要硬套它那些配件，做出浩克的一个升级波的一个攻击的方式，比较硬套上去的一个方式这个橡胶胸居然就是升级完只对一个方向有可动上升级，还是比较意外的。OK， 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身下的可动。那身下的可动由于零件用的几乎都差不多，除了脚背，那么和之前的浩克几乎就是一模一样，包括它的这个关节折叠，刚不有说这个其实只有单段关节，也只能到90度，所以它的可动我个人感觉诚意不足，毕竟是 Maximum 这样一款东西。然后来看到它脚部，这次值得提的是这个
OK， 那么可动测试完，大家对它应该已经有一个直观的感受以及心理的一个评估。那么接下来就是我的购买意见环节了。OK， 那么现在大家所看到的呢，就是我将反浩克装甲拿出来跟它进行一个体型上的对比，以及之前做过的战尊浩克的体型对比，以及正常6寸人偶高度的一个之前的 Maximum 的马克法兰蜘蛛侠的一个身形对比。那么很明显的可以看出，其实这个浩克身上的新规零件只有2只脚掌以及一个塑胶胸的这样一些新规零件其他的零件几乎都是沿用之前的浩克的一个素体只是在上面做了一些稍稍的阴影喷涂，虽然之前也有，但是孩之宝的技术精进了，那还是不错吧。值得一提是这个橡胶胸并没有和它身上有太大的色差，这点倒是挺意外的。对于美系厂商来说，这个虽然是有点难得，但是也是厂商应该做到的事情。那么我们讲到大家最关心的就是一个定价问题官方的一个定价也是599，个人不是很能接受。虽然是 Maximum 系列最厉害的系列但是这个浩克身上的升级真的是肉眼可见的比较少和之前的麦克法兰蜘蛛侠相比一下，就可以看出它的诚意其实是稍稍有些不足的唯一值得一提的就是它身上的2个新规部件以及一些多的配件的玩法。那么对于这样一款Maximum 这样一个定位的玩具来说，我觉得它是不太合格的因为我感觉 Maximum 的合格线就是80分以上，但这只明显是在80分以下，70分、60分左右的一个水平。那唯一庆幸的是，它对漫画造型的一个还原，这个颜色的还原以及发型的还原都还是不错的包括头雕的升级跟之前的所有浩克比都是降维打击的一个存在，我个人觉得还是比较不错的那么现在市场上的价格基本上是在429420，甚至有些人拆开之后稍微有些瑕疵390、380也有对于这样一款玩具，我个人认为它之后的价格是不太会涨的，因为它货量其实应该还蛮大的，因为大家被那个孩之宝的发布会给洗脑，所以应该预订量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存货量也会比较大，所以它的价格我个人认为不会涨但是它如果跌呢，感觉也不会跌太厉害，毕竟是一个大家伙它的价格我感觉和我之前说的毒液差不多，也就是差不多到380、390左右。那你如果再想要看它的价格往下，那就可能需要再等一等，或者等之后的浩克再出货，那这只的价格可能会下去。那么如果你们能在自己能接受的价格范围内买到这只浩克，我觉得还是值得一玩的，或者说凑角色的来说和之前的浩克的价格其实是比较相近的。那你买之前的浩克还不如买这一只在升级上它肯定是有的，但是升级的一些点还是比较少的。那么主要的来看，还是希望大家量力而行买到自己喜欢的玩具。这里是魔幻小邹，你的一键3连是我更新的动力。